老铁啊，你的喷油器已经给你解体了，我们把它拿出来给你看一下。你看这个滑走键啊，已经卡住了啊，把它拿出来。哎呀，好紧啊！对，这个滑走键呢，已经磨成的很白了，这个是不能用了，需要更换的。好了，我们再看一下喷油头吧。你看，整这个外表看，这个颜色就有点不对啊。来，我们敲出来看，你看油嘴卡住了，看到没有？哎，敲都敲不出来。哎，油嘴卡住了。像这种情况啊，这个油嘴跟滑走键必须要更换。我们马上进行清洗工作，安排啊，喷油器的清洗工作啊，已经完成了啊。这个滑走键、油头必须把它更换好，然后一些小零件给它一起安排上，马上进行装配。